王腾跟我说过，他爸爸姓王，妈妈姓腾，所以他叫王腾。我爸爸也姓王，但我妈妈姓沈，不过我不叫王沈，我叫王晨。爸爸说晨就是早上，是一天之始。后来我就多了个外号，是王腾给我起的，叫王早上。我们从小就住隔壁，两家之间只隔了一丛紫藤花架。我从小喊王腾哥哥，当妹妹当的理所当然，但其实我们只差了五个月。郎骑竹马来，绕床弄青梅，与我和王腾而言，只倒是寻常。所谓的不寻常，该是我俩风暴间扯下了一整墙的爬山虎，在家属院的喷泉水池里比赛捉鱼、爬树，结果一个摔断胳膊，一个吓尿裤子。王腾从小就长得比我高，跑得比我快，虽然他瘦得像根火柴棍，但掰起手腕来从来就没输过。我什么都比不过他，我跑得慢，不会捉蚂蚱，夏天要穿裙子，还爱哭，但是王腾一直愿意跟我一起玩。家属院还有很多孩子，但不知道为什么我跟他们都交不上朋友，只有王腾愿意理我。他是男孩子里的头头，有他在，其他小朋友有时候也愿意带我一起玩，但如果只有我，那大概我就只有站在一旁看的份。回忆起来，我俩的童年好像特别长，可能也是因为我俩一起干的坏事特别多。每次闯祸，大人都很少骂我，几乎都是王腾在屋里挨骂，我站在屋外伸头看他。一会儿等王腾挨完骂，我把眼泪出来，我上去拉拉他的手，带他去我家吃根冰棍，再看集奥特曼，他就好了，又能笑着跟我一起玩了。要是王腾不挨骂，那我们就只能看樱桃小丸子，因为我不爱看奥特曼。童年里的夏天更是格外漫长，好像一辈子的假期都在夏天过完了。我每天睁眼就去敲王腾家的门，然后王腾会叼着包牛奶出来，脖子上挂着叮叮当当的钥匙，有他家的，还有我家的，因为我老是丢钥匙，但我从不丢钱。我的零花钱是大院里第一多的，但是我也是家属院最穷的小孩，因为王腾家里不给他零花钱，所以我的零花钱总分一半给王腾。我和王腾在外面疯一上午，等太阳高了就手牵手去小卖部买冰棍。我到现在还记得王腾的脖子上都是被汗冲出的一道道黑印，红色的背心到了中午就能变成黑色。我也好不到哪儿去，我妈给我买的白裙子能让我穿成迷彩裙，裙子上黑一块黄一块灰一块，有时候摔了还会红一块，也说不清为什么。那时候只要跟王腾在一起，感觉什么都好玩，就是追着一只蜻蜓跑一上午也不觉得无聊。我俩刚会走的时候，就把整个家属院的角角落落都翻遍了，两个人一旦碰到一起，就是会有无穷的乐趣。中午一般是王腾的爸爸回家给我俩做饭，我到现在都还记得王叔叔骑着蓝色小摩托一路顶着大太阳往家赶，大汗山上肚子那儿总有一块被汗水染成了深色，小摩托的把手上常常挂着刚买的四个馒头，他一个我一个王腾两个。王叔叔到家时我俩肯定不在，但没事儿，一会儿就能回来。我其实从没想明白过为什么我俩不管在哪儿玩总能知道王叔叔回来了，有时候是碰巧看到，好像大多时候总会有一两个眼熟的叔叔阿姨冲我俩喊该回家吃饭了，王腾会应一声，然后我就要问他他认识那人，王腾就会说我笨记不住人，那人是我们谁家爸妈的同事。后来我才知道他有时候也记不住，但是他敢胡诌，反正我记性更差。到家以后王叔叔总会问我们想吃什么，王腾这时候一定忙着喝水，从来顾不上回答，但我的回答肯定是凉拌西红柿，红色的西红柿切大块撒上满满的白糖，我一个人能吃掉半碗。王叔叔总是笑着看我吃，然后说大哥的闺女好养活，他和我爸不是亲兄弟，但我和王腾是真交情。下午日头毒，王叔叔在家小睡一会儿，我和王腾要么一起写暑假作业，要么也要睡午觉。王腾的小屋子阴凉，只要铺上凉席几乎就不用开电风扇，不过我俩从没睡过午觉。王腾从他爸的书柜里翻出来一摞恐怖小说，大夏天的下午我俩就裹在一条毛巾被里，一会儿热得流汗，一会儿吓得流冷汗。最后我俩偷看恐怖小说的经历也有个字不认识，王腾去问他爸而告终。王叔叔说小孩子不该看这种书，然后就把恐怖小说都锁了起来。我挺生王叔叔的气，那个故事我还没看完呢，我到现在都记得那个字是吃，当然后面的妹王良我和王腾也不认识，但我还是决定把所有罪过都归咎给吃。下午总是过得比上午快，但是写作业的时候除外。我和王腾最喜欢写数学，因为一人写一半，另一半抄对方的。王腾最不喜欢写日记，但是我喜欢，我能写王腾的两倍长。不过后来我妈和他妈发现我俩错的数学题都一模一样，终于也让我挨了一回骂。太阳偏西的时候我得回家，王腾送我回去，然后从我家冰箱里顺一根冰棍。不要以为我俩这一天就这样分开了，等我看樱桃小丸子就会又去找王腾，陪他一起看奥特曼的片尾曲，然后我俩就又混在一起，直到晚饭把我俩分开。有时候也分不开，反正在谁家都是吃。晚上爸妈们会一起出去遛弯，当然这个时候家属院的大人都带着小孩出来遛弯，这是王腾难得的跟臭男生交流感情的时间。腾阿姨总是说她还是喜欢王腾跟我一起玩，最多脏件衣裳，那些臭男生动不动就打架，满脸满鼻子的血。我们俩就这样一直混在一起，就是在这样一个又一个的夏天，他教我学会了骑自行车，我帮他写了好多读书笔记。这样的日子是什么时候结束的呢？是六年级的夏天吧，腾阿姨和我妈给我俩报了同一个游泳班，我俩在露天的泳池里扑腾了两个星期。我是个不懂得涂防晒霜的傻妞，被八月的太阳无情的晒成了焦黑色，还在眼睛旁边留下了泳镜的痕迹。但王腾也晒黑了，所以我觉得没所谓。有天游泳课结束了，是自由活动的时间，同一班的女生们聚成一堆，叽叽喳喳，我当然掺和不进去，但我支棱着耳朵听到几句话飘过来，那个穿蓝色泳裤的男生好帅呀。就是他刚来我就看到他了，现在晒得有点黑更帅了。我挺想走上前跟他们说那个帅哥穿的泳裤是他爸的，但我没说，转过头王腾正朝着我游过来，游得离我很近了，他才站起身甩甩水摘掉泳镜，用手擦内壁上的雾气。他好像感觉到我在看他，心有灵犀似的抬头就看冲我一笑，露出一排大白牙，明明是我看了这么多年的一张脸，一排牙我那天突然就红了脸，一猛子扎进水里，那样子肯定特别狼狈吧。下课了和王腾一起坐公交车回家，他在泳池里闹得厉害，几乎是刚坐下就睡着了，头靠在我肩上，从头到脚都是舒肤佳的味道，我知道他又拿香皂洗头了。八月的午后阳光就这么洒在我俩身上，我看着他的睡颜不知不觉就静静地笑了。
公车不知道为什么变得很颠簸，我感觉我的心跳得快要颠出来。王腾就这样靠在我肩头睡着，整个人被阳光染成了一尊金像，是好看的金像，让我想起童话书里的快乐王子。然后我就从公交车的车窗上看到了自己的倒影，乱糟糟的短发，黑漆漆的皮肤，还戴着小眼镜，简直就是个没长大的小学生。可我一个月前就还是小学生啊，为什么突然间我就想长大，想变漂亮了？王腾啊，你知道吗？从喜欢跟一个人玩到喜欢上这个人，需要的只是一次心动。哪怕这心动来的没有理由，不分时机，但一旦心动了，想再平复这份喜欢你的心情，我怎么都做不到。连腾阿姨都记得，隔壁的王晨一下子就长大了，晨晨现在越来越有女孩样了。那年游泳课结束后，我就不跟王腾出去玩了，我闷在家里，想在开学之前把自己的皮肤闷得白一点。王腾拿我没办法。八月的最后两个星期，我们拿着我家那台破电脑玩大富翁，玩到想吐。那年夏天一结束，我们就变成了王腾还有王晨。我俩一起上了初中，那一年收的学生不多，但还是分了七个班，每个班有60多个人。命运的骰子乱扔，我在一班，王腾在七班，一班在一楼的最东边，七班在二楼的最西边。原来不需要长江水，只要每天有9个小时和你隔着一整层教学楼，我就突然明白了，思君不见君，此恨皆能休。于是我跟你的相处从一整天变成了只有上下学，再后来你有了自己的伙伴，我也交到了新的朋友，我们就连一起上下学的时光都没有了。分开和长大都只是一瞬间的事情，你开始只有在忘带课本的时候才会想起我，不过我也是只有在忘记带书的时候才敢去你班里找你。还记得那天我来到七班门口，叫住门口的男生，同学帮我叫一下王腾。那个高个子男生看了看我，带着坏笑，用不怀好意的声音冲教室里大喊一声，王腾，有外班的女人找你。整个七班都沸腾了起来，男生女生都在看着你哄笑。你低着头冲出来，又低着头冲回去，拿了地理书甩进我怀里。那个男生勾住你的脖子问我是谁，你一边推开他一边嚷着，就一个认识的人。我拿着地理书慢慢走了回去，走到一半上课铃就响了，但我还想着王腾，你甚至都没有看我一眼。我好委屈啊，我是不是没办法再喊你哥哥了，因为我只是一个你认识的人，我不敢再去找你借书。地理也变成了我最讨厌的一门课。青春期如约而至，我变得敏感，动不动就要流泪，总是感伤。当然你并不懂这些矫情，我别扭地想着办法避开你，总觉得你该知道我伤心了，我不高兴了，然后等你发现就会来哄我。可惜情窦初开的我并不知道，你当时的脑子并不能处理这些小女生的心思，你只是觉得王晨这个家伙突然变得怪怪的，不理人也不说话。没有你陪我，我一个人看了很多跟青春有关的小说，看了很多与少女相关的漫画，所有精力都用在多愁善感上，白天还决定要一辈子不理你，晚上可能就一个人做好了要跟你厮守终生的准备。还好那些年我没有写日记，没有给这些荒诞可笑的想法留下任何实证，小说和漫画并没帮我认清自己的感情，但是却无情地耽误了我的学习。从入学的年级前50，我的成绩一路下滑，终于在初二的第一次期中考试跌出了前200。那是我妈唯一次说她不想要我了。爸爸那晚在值班，我妈看了我的成绩单，动手打了我，砸了我放小说和漫画的书架，然后我被推出门。我妈不顾我的哀求，当着我的面把大门狠狠甩上。外面下着大雨，一片漆黑，我光着脚勉强挤在屋檐下的角落里，看着自己的裤脚被雨水一点点浸湿，脸上的泪已经冰凉了。13岁小姑娘那些可笑的小心思和可怜的自尊心碎了一地，都被雨冲走了。还好在我想不开之前你来了。我不敢想如果那天你没看到我，我现在会在哪儿呢？虽然你开口的第一句话是，王早上你蹲那儿干嘛呢，跟条狗似的。那天晚上我在你家洗了澡吃了饭，唐阿姨拉着我的手苦口婆心地劝我，告诉我学习真的很重要，一定要听话，把心收起来，努力读书，现在还不晚。你妈妈一直好温柔，她给我烧了热水泡脚，水里还放了艾叶，她说女孩子的腿不能受凉，老了要关节疼的。王叔叔大概是心疼我一个人在厨房抽烟，虽然他一年前就戒烟了。后来唐阿姨去我家敲门，我坐在你的床上不敢看你，一直抱着膝盖在偷偷地哭。我很久没有来过你的屋子里了，这里变得我都快不认识了。你的奥特曼玩具都不见了，墙上都是海报，就剩天花板是白的，一半墙上是我不认识的球星，另一半是动漫。你坐在桌子前转着笔，抖着腿，听着歌，努力让一切看起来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外面传来我妈声嘶力竭的嘶吼，我听见王叔叔也站起来穿上衣服走了出去。你也站了起来坐到我身边，用手捂住了我的耳朵。我捂住嘴尽量让自己哭得没有声音，隔着你的手我还是能听到我妈在哭喊，说我对不起她。别听。你皱起了眉头，贴得更近了，几乎把我抱进了怀里。那样煎熬又狼狈的一夜，我觉得自己已经没脸再看你了。但是当你捂住我耳朵的时候，我突然感觉到我那个裂成了碎屑的心还在跳动。王腾，也是从那时起我知道我可以为了你不顾一切。我回了家，失去了所有小说和漫画，甚至还失去了零花钱，不过这一切都没关系，因为你一直都在。我们又开始一起上下学，就算有其他朋友一起走，你也总会等在家属院门口陪我走完最后一段回家的路。学期末我重回了前50，但是我不知足，因为你是年级前20，如果我也是，那我们考试就能分到一个考场。我开始没日没夜的看书学习，偶尔去找你也是问问题。王叔叔和腾阿姨很欣慰，说闺女终于懂事了。我离你越来越近，终于初二的学年末我们坐到了同一间考场。那年暑假我们的作息又同步了起来，一起上同一所补习班，一起在外面吃午饭，下午一起在自习室写作业，晚上一起回家。这座城市像开花一样突然开满了遍地的便利店，那个夏天像苦中作乐一般，我们两个人一起喝遍了便利店所有的饮料，然后试验了曼妥思和碳酸饮料的各种玩法。我还穿着白裙子，你仍然是红上衣。我们坐在公车的最后一排，用一个耳机听音乐，不知不觉你的头又靠在了我的肩头。我悄悄地在脑海里许愿，希望这辆车永远不要到站。但是就像公车总会到站，夏天也总会结束。最后一天补习班结束，我打定主意要从你的笔袋里要一支笔。我有种感觉，等到开学我们就要变回平行线了，而我会很想很想你。王腾，我的红笔没水了，你那支给我，我回家还你。你转头看着我，突然一脸坏笑地说道，叫哥叫哥就给你。我突然就涨红了脸，喊了好多年的哥哥两个字就卡在喉咙里喊不出来。你略带满意地看着我的红脸，从笔袋里拿出那支红笔扔在我面前，给你，欠我一声哥哥，别忘了。
初三的一整年我们都很少见面，学习实在太苦，早自习晚自习还有额外的补习班，我这一年都睡得少吃得少，整个人瘦了一大圈。偶尔在上下学的路上会遇到你，但你一直戴着耳机在听英语，最多我也只能偷偷跟在你身后。还好有那支红笔，我每次想你了就拿出来看看，红笔的墨水还是那么多，我只用那支笔写过几次你的名字。在我很想很想你的时候，有时候会想住得那么近究竟好不好，好的是我能时常看到你，坏的是虽然你就在隔壁，但我要见你还需要理由。好在初三终于结束了，考完试那天我一出考场觉得天都比之前更蓝了。回到家里，花架上的紫藤花开得正好，它开了多久了，为什么我今天才刚刚发现？藤阿姨看到我回来了，笑着问我要不要去家里玩，我扔下书包就跑了进去。你的房间门大开着，桌子上铺了满满的同学录，你一副咬牙切齿的模样在奋笔疾书。我笑着跳进了，吓了你一跳，然后坐在你身边拿起你写的同学录一张张看起来。王腾，你最喜欢的明星是 FXO， 你听过他们的歌吗？我都不知道 FXO 是谁，但是写这个不是笔画少吗？你的鸡贼就都用在这种地方了。那最喜欢的动漫是犬夜叉，也是因为笔画少吗？这个不是，我是真喜欢犬夜叉。说完王腾指了指墙上的桔梗海报，大言不惭地说这是他理想中的老婆。王腾，我也喜欢犬夜叉，我还刚买了剧场版的蓝光碟。王腾听了这话纠结了一下，把手里的笔往后一扔，拉着我就走。都毕业了，写个毛同学录，走走走，看犬夜叉去。长大了，夏天就过得特别快，我和王腾还是要预习高中的功课，王腾每天会抽时间去找同学打球，我则要闷在家里看各种夏季新番。九月份我们一起进了高中，也许是为了弥补我初中三年的痛苦，我和王腾分在了同一班。我先进了门，找了一张空桌子坐下，王腾进来后看了我一眼就走到我身边，特别自然地坐了下来，这一坐就是三年。感谢我有一个天真的班主任，看了我们俩的资料，父亲同姓，住址相邻，名字又很像，他不是唯一一个以为我俩是堂兄妹的人，但是是唯一一个被蒙在鼓里三年的。也不怪他，王叔叔和我爸都挺懒，于是高中三年只要开家长会，他俩都是只来一个人，开两个孩子的家长会。高中的学习很苦，用一句已经听烦了的话说，高中就是把初三重复三年。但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回忆里高中的三年我过得特别幸福，不可能有别的理由，只能是因为王腾一直在我身边。我们越来越有默契，总是能一起踏出家门。如果我来不及吃早饭，那他一定就多买了一份豆浆，如果有体育课，王腾打完球回来也肯定能在桌洞里找到冰镇的饮料和带香味的纸巾。我们之间的心事也开始瞒不过对方，他看了让我在青春期痛哭不已的小说，说难怪我初中变得神神点点。我在他的手机里第一次看到各种擦边球的小视频，偷偷删了，让他自我怀疑了好久。之前我们只是一起调皮捣蛋的小伙伴，兜兜转转了这么多年才终于开始重新认识对方。原来我们都追过一样的动漫，喜欢看一个类型的电影，甚至他能懂我自己编的笑话，我能猜到他找不到的东西放在哪里。岁月终是待我不薄，我虽然还要戴眼镜，但留长了头发，长开了身形，不知不觉当年又黑又矮的小姑娘也变得亭亭玉立，但还是比不过王腾。一眼望去，他还是人群中最耀眼的那个男生，是篮球场上让无数少女尖叫的阳光般的少年。我常在王腾的桌洞里看到粉色的信封，偶尔也有男生站在我的课桌旁边，硬跟我聊一些让我迷惑不解的话题。但就像我从来都假装看不到那些粉色信封一样，王腾也从来没帮我赶走过别的男生。我们已经离得很近了，但还是隔着一层窗户纸，很薄很薄，但也还是隔着什么。终于有一天，隔壁班一个娃娃脸的女孩子出现在我面前，带着一大堆叽叽喳喳的朋友和一张羞红了的脸。她扭捏着将一个红色的信封交到我手上，王晨，能不能帮我把这个交给你哥？我愣在了走廊上，女孩子害羞地捂住了脸，她的朋友把信封硬塞进我手里，一群人笑着闹着飞快地走掉了。我看着手里的信封，突然就落了滴泪在上面，晕开了王腾的名字。晚上我没吃饭，王腾给我带的包子也冷在了桌洞里。放学了，我还是心不在焉，王腾看出来我有心事，帮我收拾了书包，又帮我拎了书包，一路小心翼翼地跟着我。我走在王腾前面，突然感到鼻尖上冷冷的，抬头才发现下起了雪。下雪的晚上，天空总是有些血红。王腾从身后跌跌撞撞地追上了，埋怨着我走得太快，没等我反应过来，他就不知道从哪儿变出来一个烤地瓜塞进我手里。你晚上没吃饭，吃个烤地瓜吧，热乎的好吃。王腾左手拎着我的书包，右手抓着他自己的烤地瓜，正吃得开心。我忍不住笑了，捏开烤地瓜的皮咬了一口，地瓜很烫也很甜，还有点咸，泪水落在我刚咬了一口的地瓜上，我哭了。王腾不知所措地看着我呆在了原地，不知道我们两个就这样在路灯下站了多久。我终于从口袋里掏出来那个被我揉搓得不像样子的红色信封，递到王腾面前。这是隔壁班女生给你的，我不记得她的名字，但你去打球的时候每次都能碰到她。说完泪水不管不顾地涌出来，模糊了王腾的模样。我感觉到王腾狠狠地抽走了我手里的信封，紧接着是信封被撕碎的声音。别人叫你给我你就给我，王腾的声音像是很生气。我看到那个红色的信封变成了红色的纸屑，跟雪花一起飘散了一地。他以为我是你妹妹，那你是吗？王晨，你说你是吗？别人不知道，难道你还不知道？你是不是真的不知道我？王腾的话突然停了下来，他抽了抽鼻子，不再出声。我终于抹干净了眼泪。王腾走到我面前，拿走了我手里的烤地瓜。地瓜冷了，我明天再给你买。王腾像发泄一样，把两个地瓜狠狠地扔进了垃圾桶里。他转身，一手拎着我的书包，一手拉起了我的手腕。雪下大了，我们回家。我病了一场，大概是大雪那天受了寒，发烧到39度。虽然班主任一直强调不要轻易请假，但爸爸还是坚持要我在家休息。那天是周五了，我睡了一天，到晚上就退烧了。周六早上我就全好了。我妈担心我错过的那一整天，吃完早饭就把王腾叫来了家里，让他给我补课。我有点怕见到王腾，希望他不要来，但王腾二话没说就来了，还带着一叠卷子。我和王腾坐到了课桌前，我不敢看他，他低着头把卷子扔给我，让我先自己做，不会的地方再问他。我默默地做题，做完第一面翻过来，却发现背面完全不是习题。王腾不知道从哪儿弄来了些情书，都复印在了卷子的反面。我又气又恼，把卷子扔在王腾头上。王腾，你发什么疯？印这种东西在卷子上干什么？自己在家看不好吗？王腾抬起头，脸上都是坏笑，那表情看得我心里毛毛的。王早上，你别误会，我自己已经看过很多遍了，觉得这种东西还是要分享比较好，毕竟这些都是写给你的情书，当然要第一个跟你分享，写给我的。
我抓过卷子，仔细看了看开头结尾，真的是写给我的，某个我不认识的男生写给我的，给我的情书怎么会在你那里？我一时间涨红了脸，但王腾看我生气了，好像更高兴了，往椅子上一靠，像个无赖一样抖着腿说道：“别人来找我，托我转交给你的呗。”我都明码标价的，两杯奶茶送一封情书，你放心，那些奶茶我都分了一杯给你，你绝对不算亏本。那情书呢？你都弄哪儿去了？王腾听了，似是很得意的晃了晃他的脑袋，咧着一嘴的白牙说道：“我都收藏起来了，有几封文笔好的，还给我妈看过呢。”我一听滕阿姨都看过了，更是生气，抓起一支笔就要扔他，偏偏就抓到了当年从他那里拿来的红笔，想了想，还是放下了手。王腾原本做事要躲，但看我把手放下了，好像有底气了，伸手隔着桌子拍了拍我的头，边拍边说：“哎呀，没想到我们家王早上人气还挺高的，开学这么久，你才帮我收了一封情书，我都至少收了七八封了。你放心，那些男生都给我打发走了，要不是我，班主任早知道了。”我听了这句话，心里真的害怕了，万一被班主任知道，传到我妈那里，那谁也保不住我。初二那年的噩梦又浮现在眼前，我眼泪忍不住流了出来。王腾看我哭了，这才站起身子，探着头看我。我伸手想推开他，却被他握住了手腕。这是当年那支红笔吧？你留了这么久。王腾，你闭嘴，放开我。王腾看我哭着，好像又笑了起来，但是笑的又跟刚刚很不一样。连支红笔都舍不得扔，你怎么就舍得把我扔给别人呢？晨晨。王腾的脸离我一下好近，我紧张的闭上了眼，感觉到了他的鼻息，也感觉到他的嘴唇轻轻的落了下来。突然间，我就更止不住自己的眼泪，心里好像有个闸门被打开，累积了一整个青春的委屈和疼痛都肆意的向外奔涌。我不敢发出太大声音，整个人哭得抖了起来。王腾站起来，轻手轻脚的把我抱进了怀里，弯腰吻了吻我还沾着泪水的脸颊。我喜欢你啊，晨晨，别把我推给别人。王腾，你大坏蛋，你欺负我。对对对，我是大坏蛋，一直都是，就喜欢欺负你。我问王腾，他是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他说有一年，我们俩还是小屁孩的时候，我妈给我买了一条白裙子，我穿着在紫藤花下跑来跑去，他看着看着就觉得晨晨妹妹真好看，将来一定要娶她。我说我都不记得这回事了。他笑着说，对呀，因为当天白裙子变成迷彩裙了。他还说，当年家属院里有好多流着鼻涕的小屁孩想跟我一起玩，但是都被他打跑了，因为晨晨只能跟我玩啊，他们鼻涕都擦不干净，弄到你裙子上怎么办？我伸手就要打他，原来小时候没人跟我玩，都是他搞的鬼，害得我从小就没什么自信，以为自己不受欢迎。王腾笑着握住我的手腕，轻轻一拉，我就扑进了他怀里。我挣扎着要起来，但是被他凑到了我耳边，咬着我的耳朵低声说道：“小声点，一会儿把沈阿姨引过来了，我可不管。”我妈和王腾这两个人都是我的七寸，我瘪瘪嘴，乖乖的放下了手，一下子就陷在了王腾怀里。我看着王腾的脸，感觉自己像在做梦一样，忍不住伸手摸了摸他的下巴，已经有软软的胡茬了。王腾任由我的一双手在他脸上乱摸，看我的眼神有点无奈，还有点宠溺。小晨晨，你好香啊，好好闻啊。王腾把鼻子埋进我的头发里，我早上刚洗的头，头发上都是洗发水的味道。我有点害羞，伸手就想把这颗又沉又不听话的脑袋拨开，但是没能如我所愿。王腾把我整个人卷在他怀里，低头在我的脸颊上亲了亲，他轻轻咬我耳朵，呼出的气弄得我好痒，只能往他怀里躲。晨晨啊，你可真是个从小就爱哭的小哭包。王腾说他昨天晚上好难过，一想到我居然帮别的女生给他送情书，他就害怕我真的把他当哥哥。但是想想我哭了，他又觉得自己应该还有希望。辗转反侧了一晚上，终于想出来印情书这个主意。本来只是想试探试探，没想到还是把我惹哭了。晨晨，你初二哭了那场之后，我就再见不得你哭了。我刚刚真的害怕了，你如果把那个红笔扔了，可能我就真的什么都不敢做，什么都不敢说了。王腾说完，轻轻地亲在了我的脖子上，我痒的身上起了一层鸡皮疙瘩，身子不由得扭了扭。王腾紧紧地圈着我，不让我动。我每次试图挣扎，就有更多的吻落在我的耳畔和脖子上。王腾问我是什么时候喜欢上他的，虽然答案我早在四年多以前就已经知道，但是看着眼前的王腾，我硬是羞红了脸，一个字也说不出来。他猜了很多次，过去的很多细节他原来都记得清清楚楚，给我带的豆浆，帮我抢的电影票，陪我去过的书店，一起在自习室写作业，互相分享的元气森林，一件一件，一年一年的数过去，不知不觉，王腾的手和我的手就握在了一起，他的手好大，手指好长，握上去有点粗糙，但是好温暖。晨晨，告诉我吧，到底是什么时候？王腾缠着我，一定要问。我羞答答的抬起头，看着王腾的眼睛，小小声的说起了六年级的暑假游泳课，泳池边女生的刮噪，回家的公交车，他身上舒肤佳的味道和他靠在我肩膀上睡觉时的侧颜。说完，我把脸埋进他怀里，脸颊好烫，烫的我不敢看他。原来晨晨六年级就开始喜欢我了。王腾挺得意的，在我额头上亲了一下。可是我上小学之前就开始喜欢晨晨了，我好亏呀，晨晨补偿我吧。说完，王腾的吻突然就落在了我的嘴唇上，他的嘴唇好柔软，气气的舌头很温柔的就让我的抵抗土崩瓦解。所有小说里最旖旎的字句，漫画里最绮丽的画面，都无法比拟这个吻。它让我真切感觉到的爱意，血液真的会倒流，头皮真的会发麻，心脏真的会幸福到发痛。男女之间的一层窗户纸，有与没有，到底有什么区别？我看了那么多浪漫的爱情故事，但每每想到这个问题，脑子里就只能蹦出一个想法：有窗户纸和没窗户纸的区别，就像开区间和闭区间的区别。隔着纸，看上去好像已经无限接近，但实际上那一层纸是看不到的千山万水。就像我和王腾，当这层窗户纸彻底消失，才猛然发现，两个人像跨越了整个银河，才终于握住了对方的手。我王晨感谢所有给我写情书的男生，虽然我只看过几个字，但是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的情书催生出了王腾的馊主意，让他以为自己能很聪明的挑破这一切。哼，王腾多傻呀，但是还好他很勇敢。和王腾在一起之后，我跟他提了要求，不许再喊我王早上。王腾笑眯眯的答应了，然后直接喊我媳妇儿。我追着他打到了紫藤花架边上，他看四周没什么人，一边笑着一边把我按在墙角，不顾我的挣扎，一下接一下的亲下来。你从小就是吃我爸做的饭长大的，怎么不是我家的媳妇儿？那你还是吃我家冰棍呢，这怎么说？冰棍不算，冰棍吃不饱。在别人看起来，我俩好像没什么变化，还是每天聊天、上学、写作业，甚至两家父母都没觉得我们之间有什么。滕阿姨还有点惋惜，觉得王腾没开窍，不知道早点把我拐回家来。我爸倒是很开心，觉得有王腾这个傻小子跟在我身边，可以帮我挡挡桃花，省得很多人惦记我。
这两家大人都是吃傻的，只听到我们拌嘴吵架，却看不懂我们之间微妙的眼神。王腾开始很关注我的学习成绩，督促我学习比我妈都上心。王晨，你初中可是考过年级200多名的，赶紧给我好好看书，上高中绝对不许再考那么差。王腾，你担心自己好不好？我这次语文可是全班第一，比你高整整10分，除了语文，其他科我都比你高。别嘚瑟了，坐下。老师和家长只能听到我俩说这几句话，对我俩简直不能更欣慰。班主任甚至还在班会上点名表扬我们，是相互促进的模范同桌，惹得底下一阵嘘声，气得班主任直敲讲台。是啊，在老师和家长面前，王腾最会挑他们爱听的讲。私下里对我，他可是这么说的：晨晨，咱俩一定要考一所大学，咱俩从小就一起，一定不能被大学分开。要是大学跟你不在一起，我就拉着你复读，反正我一定要在你身边。老师虽然被我们瞒得很好，但无奈同学们的眼睛都是雪亮的，尤其在捕捉八卦这种事里，一个个的眼神简直比猫头鹰还敏锐。我们俩的事情私下里还是不胫而走，在整个年级都传开了，没有小姑娘再来托我转交情书了，倒是有好几个女生抱着我狂笑，说恭喜恭喜，他们磕我和王腾很久了，没想到能在高中毕业前发糖，感觉连学习的动力都足了。我一开始还以为是我俩没掩饰好被人看出来了，后来王腾一个朋友说溜了嘴，我才发现王腾居然屏蔽我，发了一条朋友圈，是我俩牵手的照片，配文女朋友终于不是野生的了，哈哈哈哈。李欣，我生王腾的气生了一整天，上课的时候都在下面悄悄掐他腰上的软肉，王腾厚着脸皮在课桌下抓我的手，还低下头飞快地亲了一下。放了学我还没消气，王腾出了校门就讨好地帮我背起书包，还过来想牵我的手，都被我甩开了。晨晨不生气好不好？我就是太开心了，想让所有人都知道晨晨现在是我的了。我请你吃烤地瓜，别生气了，烤地瓜你就知道烤地瓜。我一边说着一边扑到他怀里，小拳拳捶他胸口。王腾一边笑个不停，一边裹着我往烤地瓜摊子上磨。晨晨乖，来吃个烤地瓜，你看这打人都没力气。终于我败在了金灿灿的烤地瓜面前，不再打他了。王腾给我剥好皮，怕我烫着手，不许我拿，就让我在他手里一口一口吃。等我差不多吃完了，抬头就看到王腾一副憋笑憋到抽搐的表情。我双手一叉腰，问他又想什么坏主意。没想坏主意，就是觉得你好养活，小时候一碗西红柿，长大了一块烤地瓜，等待长长了，生不上两红烧肉就能把你骗回家了。我气到不行，又要抬手揍他，却被他一把搂进怀里，他亲了亲我，我突然就生不起气来了。哥哥，我之前暗恋你的时候可辛苦了，我当时想如果真的能跟你在一起，一定要把当时的辛苦都告诉你，可是我们现在真的在一起了，我好像觉得那些都不算辛苦了，就好像我不爱哭了，但是之前流的眼泪都是值得的。王腾把我抱得更紧了，我整个人都埋进了他的羽绒服里。傻晨晨，哥哥不会再让你流泪了。高中看起来好像很漫长，但是又过得很快，每日都安排得那么紧密，连寒暑假都不能好好喘口气。好在我和王腾一直很稳定，不管是成绩还是感情，每一天都过得很踏实，是知道最爱的人就在身边的那种踏实。就连高考那三日，我和王腾都镇静得跟平时没两样。这三年像一笔画下来的一条长线，不停转动的笔尖，终于在高考成绩公布后停了下来。我俩很快收到了一模一样的录取通知书，如释重负，同样松了口气的还有两家的爸妈。我和王腾时隔3年，终于又迎来了可以每天黏在一起的暑假。8月的一天晚上，我和王腾一起给门口的紫藤花架浇水，路过的叔叔阿姨看到我俩都忍不住偷偷的笑。我穿着白色的长裙子，王腾穿着红色的上衣，紫藤花开的依旧繁盛，香味弥漫，熏的人都有点醉了。浇完水，王腾问我想干点什么，我说我也不知道，突然就闲下来了。高考前根本没有时间去想考完之后要做什么。两家的爸妈都出门了，他爸妈扔下他去旅游了。藤阿姨说，终于摆脱了奴隶一样的陪考生活。我爸妈去乡下看我姑姑，但我受不了田里的蚊子，就没有一起去。反正他们后天就回来了。我和王腾一起生活了18年，才突然有一晚是属于我们两个的，真正只有我们两个。我有点期待，又有点紧张。最后还是王腾拍了拍手上的土，说时间还早，要不要回屋里挑个电影看？我说好，跟着王腾回了屋里。王腾去切西瓜，我在电脑上挑电影，最后窝在一起看的电影是《猛侠》。我一边咬着西瓜，一边缩在王腾怀里扭来扭去。王腾倒是目不转睛地盯着屏幕，看得挺专注。我看到电影里的李志龙暴走，突然没头没脑地说了一句：“哥哥，你不许因为我打架，绝对不许。”王腾低头看了看我，摸摸我的头，笑着说：“好，以后绝对不打了。”我听了这话，放下手里的西瓜，抬头看着他。王腾也看着我，屋子里黑漆漆的，但是王腾的眼睛亮亮的。王腾，你被我打过架？打过呀，什么时候的事？我怎么不知道？王腾深吸了一口气，好像有点难为情，自己摸摸头，自己笑了。他抓住我的手，伸进他的衣领里，我摸到他胸口上一道突兀的疤。好久以前了，上初中的时候，有一次你来七班跟我借地理书，有个男的起哄把你气走了，你都不记得了吧？我记得，我怎么会不记得？我把西瓜一扔，扑上去搂住王腾，眼泪顺着他的脖子往下流。哥哥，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害我难受了一年多。王腾有些手忙脚乱地抱住我，摸着我的头，慌乱地哄着我。怎么突然就哭了？都那么久之前的事情了。王腾，你个大坏蛋，你那天跟七班全班说我就是一个认识的人，我之后都不敢再去找你了。我想你可能会来哄我，但是你为什么一直不来啊？我到现在都不敢提这件事。呜哇哇哇哇！我从来没在王腾面前哭得这么上气不接下气。王腾真的慌了，抱着我不停地哄我。我不知道你是不敢来啊，我以为晨晨生气了，不要我了。我气得跟那个男生打了一架，我第一次打架打那么狠。王腾说着，在我面前红了眼睛，拨开我被眼泪糊在脸上的头发就亲了下来，每一下都狠狠地咬在我的嘴唇上，痛觉让我不由得小声呻吟起来。王腾好像被这呻吟声鼓励了一般，更激烈地回吻我。沙发上太小，王腾起身一把把我抱到了床上，他的气息喷在我的耳畔，麻麻的酥酥的，我觉得自己软软的倒在了王腾那张熟悉的小床上，跟他的距离从未如此之近。我们之间终于再也没有秘密了，无论是懵懂时的无心举语，还是少年时的青涩试探，都在那一晚夜话间烟消云散。我穿着白裙和他手牵手睡去，梦里都是耳鬓厮磨，细雨呢喃。第二天又是个晴朗的夏日，我醒来时王腾已经不在屋里了。我下床赤脚走到院子里，看到王腾站在紫藤花下，他转身看到我就笑着向我走来。早上好啊晨晨。哥哥早上好。你又在想什么？
我想就这样跟你说一辈子的早上好。好呀，你拿那支红笔还欠我一声哥哥，你要喊一辈子来还。王腾笑着望向我，那笑颜穿越了很长很长的时间，我好像又看到了那个穿红背心的小男孩拉着穿白裙子的小丫头，两个人风风火火的消失在了艳阳天下。青梅和竹马这一次牵起了手，就一辈子都不会再放开。晴空历历，紫藤如瀑，好像这幅景象一直就在见证我俩的两小无猜。我叫王晨，我的青梅竹马叫王腾，我们两家比邻只隔一道紫藤花架。紫藤花虽好，但我的竹马从小就处心积虑要让他的小裤包青梅盛开在花架的另一边。还好光阴荏苒，最终让他诡计得逞。